今晚大平安。感谢主，上帝伊的稳定甲听谈，互咱自己伫伊的圣殿同心而才敬拜。也感谢主，互咱领受到伊丰富的信息甲道理。有一个，咱到有一个姊妹咧讲，就亲像画蛇共款。我师每一礼拜提供咱的信息，亲像画蛇共款，安尼丰富以外，上帝嘛感动我，启示我有真好。的道理甲信息伫我的内面，我真正足侪想要甲大家兄姊妹做来分享的。所以咱伫即日到即礼拜双语的信息的中间呢，咱已经进入到第八讲。咱应该爱渐渐来了解即个双语咧讲的双语是啥物物件。咱再来学习即个双语系统的三个核心的重点，好无？来，咱来讲一解。来，第一，恢复福音绝对的大能力。第二，得力温度的异象。第三，叫做上帝所设计的健康的教会。咱第一个恢复福音绝对的能力。牧师甲咱讲，福音绝对有能力，福音绝对有伊能力。咱无度传福音是伊，毋是福音的问题，是咱的问题。过来就是温度爱晓运用福音的能力。温度爱会晓甲福音会晓做好的发挥，所以就是甲头前迄个有问题袂晓用福音的能力的人，甲伊训练有素，互伊变成做一个会晓用福音的人。过来就是来成就一间上帝所设计的健康的教会。这就是双语这系统的中间上较要紧的三项中心的核心的价值。咱爱伫即个使命的中间，就是通过今仔日这段圣经，牧师也一定用这段先讲过来摆。这就是伫双语内面的中心的经文，就是最后所甲咱讲的大使命。伫这段圣经内面真清楚甲咱讲，咱做一个基督徒，咱爱做啥物代志。所以这段圣经咱讲过来摆。我现在要来讲一个故事。这个人咱敢捌看过？可能捌看过吼，捌看过。我真爱读迄个有关战争的册，做爱看战争片。这是伫即个美国历史的中间一个真出名，一个将军。不过为什么伊无伫历史的舞台安尼互摕出来安尼来纪念安尼大肆宣扬其实有伊的原因。伫美国的战争历史的中间呢，有一个足重要的一个战争，叫做南北战争、南北战争。伫即场的战争的中间，伫南军即个美国总统迄个林肯伊认为全世界迄当时伊上感觉上钦佩、上老的一个将军就是即个，即个叫做 George，McClellan。即个将军伊有安怎搞咧？伊为什么搞咧？听讲伊伫即个读军校的时阵15岁就破纪录，15岁就去美国伫美国军校就读。最后毕业，大家要看卖第几名毕业？毋是第一名，第二名。伊差一堆咧，伊逐科拢足好，拢足强，拢第一名差不多总成绩，伊就是输了一科画图。伊袂晓画图，伊袂晓画战术图战士的图啦，所以这项就足吃亏啊。别项咱其他的第一名，逐项拢足平均，所以人就第一名。伊因为画图的功夫较歹，我就得第一。毋过伊上海大的教就是伊真够去招去募兵，而且去组一个能力。伊伫短短4个月，伫遐离开军校入伍4个月内面，就甲一个原本伊伫咧节节败退，一个军队，甲伊训练有素，变成做一个有足强大的组织的能力，佮训练真精良的一个军队，得到其他的长官非常的欣赏。迄个时阵嘛，甲即个林肯总统嘛对伊非常的钦佩。后来伊嘛甲号一个外号叫做拿破仑在世。拿破仑在世，咱知拿破仑
就法国一个真出名的一个将军。哦，所以呢，伊后来，一直即个军队的中间，一直即个军阶愈爬愈悬。伊搁加上伊是一个真有即个保育的能力的人，所以就足侪条件对伊拢真有利，安尼就来造成伊后来就来成做一个做联邦军的总司令，联邦军的总司令。伊足有经验，足有会晓训练，叫只要组织，做材料所有有利的条件拢伫伊身躯顶。迄时阵嘛，因为伊做到步兵，所以伊的军队愈来愈侪人。不过有一项足正咱的原因是啥物？伊无爱烧战，所以就几啊礼拜，伊拢伫遐部署军力，甲伊的军队做真好的调度运用。不过对方的军队一直拍啦，伊的军队一直渐一开始阁挡袂牢，后来一直节败退。迄个时阵林肯总统阁亲自发电报甲伊讲。军队已经离咱，对方已经离咱的这个首都已经几公里远啊！为什么你阁不爱穿出去去甲伊战争诶？伊就是安尼，无爱不进攻就是不进攻，无爱烧战就是无爱烧战。后来安尼经过伊长官叫伊烧战，叫伊下令，不过伊嘛无爱。后来这个经过一冬，这林肯总统终于忍不住了，挡袂牢我爱这个袂晓烧战的将军就所路用，就甲伊扳掉，扳掉这个军事的介绍奇才。后来就用一个各方面的条件拢属于的一个将军来取代伊。所以咱会当通过这个故事来看，伊伫美国历史有一个真出名的一个名声，阁有伊真好的材料。搁到尾这战争的胜利的结果是属于伊。所以咱通过这个故事，咱就知影，一个将军，一个军人上解悬的价值是啥？是爱有意愿，伊爱有能力来配合伊的意愿，愿意去烧战。有愿意去烧战无？来带出，伊这将军是毋是有能力？我举这个例是要甲咱讲，通过这将军对我来讲是一个真深的发现，但是真重要一件，一定教会内面咱爱所做的代志，就是带门徒。来，咱做来讲这三个字：带门徒。带门徒就是训练上帝个情景，带门徒就是甲咱所听到的道理，毋是敢伫头壳内面。但是就这将军，伊有真好的军事运用的能力、模样，佮材料。不过伊永远，伊拢是咧纸上谈兵，伊永远拢是伫咧这个惊奇在惊奇的中间来部署伊的精力、运力，佮真正拄着战争的时阵，伊无爱做，就是无爱做。一间教会内面，若是咱有真好的训练，有真好的这个造就装备，如果上帝同的工人到尾要出去面对这个世界，要出去征战，要出去作战的时阵，唔敢出去，这真正咱的主情何以堪？咱的主爱来到世间，伊所交托的大使命，咱要安怎交代会过？所以咱通过这个将军的故事，提醒咱一个军人的价值是啥？一个提醒咱一个伫教会内面信主久久的信徒，伊的价值是啥？若是咱无更较好的训练，而且教会也无迄个勇气，无迄个信心，无迄个胆量，伫这个世界人传福音，安尼，咱要安怎来面对咱的主所交托互咱的大使命？所以咱来真清楚来认清楚，你甲我伫大使命的中间所应该爱担当扮演的角色，而且爱做一个好的门徒，以及咱爱有啥物款的使命感。所以这传门徒咧，我感觉是咱每一个信徒上介基本的信仰的原则。咱看到耶稣
伊所教导即个大使命，伊吩咐文图安尼讲，来，咱搁读一解，来请，恁着去，互万百姓做我的文图，互爸囝姓氏的名，甲因行洗礼。既然我所吩咐恁的，拢答是因来遵守，我着常常甲恁同在，直到世界末尾。咱通过一段圣经内面，咱有看到几个动词：去、行洗礼、佮教导。去、行洗礼、佮教导这三个动作，这三个动词是我伫做文图的即个名词的下面的分词。意思讲，这三项动作只有爱做文图，才有法度做出来。去、行洗礼，佮家己教导，这就是做文图的功用。大使命若是到无入捌主的人的中间去传福音，更加是爱带因来认捌三位一体的上帝。而且爱教导因来遵守基督的价值，因对遮尔啊重要的代志，咱才会当凊彩。咱才会当凊彩，讲一个人拄啊信主了，伊对道理、对圣经，佮完全拢毋知影是啥物。咱就看到一个足大的热心，咱就讲好来，你去传福音，安尼可能。我都达到迄个效果无讲，佮带来负面的影响。去行洗礼教导，爱因做文图。大使命就是爱互人做文图，大使命就是爱训练文图，去生出更较侪文图。大使命就是爱训练更较侪亲像这文图共款，愿意委身伫大使命的人。毋但家己愿意分对基督，佮而且愿意带人来分对基督。所以我感觉咱的教会，今仔普遍，尤其是咱的教会，整个的教会界，到底真实的温度有偌济？温度要安怎来建立？我想用心上重要，所有的代志拢是用心，有心无心，你莫讲干白。然后有心要学，咱就要写做文图。所以今仔日的教会界普遍的问题就是文图伫倒位？问题文图到底有偌济？我家己个人感觉，教会不应该用出席率人数偌济人，一个当偌济人行洗礼，甲即间教会一当有变偌济有数来看你即间教会经营了有成功，经营了好也歹，还是有大间无细间？毋是我看，毋是用这来判断，因为伫天顶上帝毋是在意这个数字，上帝在意的是啥？上帝欢喜的是啥？上帝欢喜的是有偌济门徒，今仔日来参加，有偌济门徒受装备训练，佮带出佮较济门徒，愿意去救人，遐无认捌主的人，佮训练因来救因。咱敢知影基督徒即个字伫圣经出现几摆？咱敢知影3摆尔定啦。毋过文图出现几摆？文图出现281摆，3摆比281摆，你就知影圣经咧强调的是啥物？圣经强调的毋是基督徒真少，圣经强调的是文图的真较少。互咱对无信转到初信，佮对初信转到进一步到伫坚信，佮到伫坚信变诚做永生的确信。即个过程就是训练文图的一个改变，阮的生命整个改变。真正改变就是爱，互这文图一世人跟对耶稣照的范围去行，而且像顶礼拜我所讲的，到尾是爱结出果子。弟兄姊妹，无说毋是讲教会莫算人数，算人数是对，算人数嘛是互提醒咱，知影讲今仔日教会有在成长无？今仔教会咱在努力无？今仔教会啥物人有来无来？咱爱去做一寡调查，这个目前咱知影经营企业的即个策略嘛是共款。
爱调查伊的客源伫倒位，伊的人客有啥物伫即个月中间人较少来，这是用企业的即个方式。我毋是讲即种的方式，咱教会会当算人做。毋过若是真正要算人数，若是真正要算，我想上帝欢喜的，是真正爱算温度的人数。挂名的无准算，无心的无准算，来应酬的无准算，来遮做生意的无准算，来遮交朋友的无准算，爱忠心家己遮军队耶稣的道理，我较无我需要，我愿意伫遮来听道理，来诚做我的帮助。真实的温度就叫准算。安尼扣掉遮人数了后，搁剩偌济？若剩下的人数咱才有。所以我感觉，咱带人在诚做运动，若是教会的工作，更较是大家人的工作。耶稣的大使命就是要颁布每一个愿意跟对耶稣的人，大家拢有份。来，咱做来讲，大使命大家拢有份。大使命大家拢有份，毋是牧师你的责任，毋是中前遮同工的责任，是每一个拢有份。大家拢有份。咱毋通掠做讲，以前即大使命是颁布当初遐个初代的使徒尔咧。就耶稣明明讲，既然我所吩咐恁的，就爱教示因来遵守。耶稣甲遐门徒讲，既然我所吩咐恁的，就爱教示因来遵守。因是啥？因就是咱，因就是每一个人。所以伫约翰15章第8节安尼讲，耶稣讲，恁着爱一个结果子，我的病就因为安尼得到荣耀，恁也通过安尼就是我的运动啦。即句话就是讲，爱结出果子，才当证明你是运动。若是无法度结果子，你着爱怀疑你是毋是运动。再来，我感觉讲，咱爱稳的遮运动，咱爱有方法，咱嘛爱有一寡课程，咱嘛爱有一寡策略。而且我有举6个点，是真做每一个运动，咱爱去备办的。咱爱去备办的基本的条件。来这6个点咱做来读一解。第一，接受上帝的规律；第二，了解耶稣的方法；第三，准备周全的计划；第四，不甘持续的邀请；第五，莫搁找借口；第六，现在就开始行动。这6点伫咱的招募内面，你若袂记吧？你来看顶面。我真欢喜伫顶礼拜牧师有甲一个姊妹去病院，咧传录音。迄阵其实顶礼拜牧师有讲3点，甲会记。我运动爱有迄3点，就大家会记。第一项是啥？遵谈主的道理。第2点，爱彼此相听。第3点，爱一个结果子。感谢主迄个姊妹我随甲考，伊随马上讲出来，表示咧听讲得准有咧认真听。所以咧，今仔日咱毋是通听3点，咱听6点，爱听6点，希望咱会当甲伊记起来。在伫招募内面，咱有即个写伫顶面。即6点是咱朝到一个运动爱备办的。第一项，爱接受，这是上帝的委任。咱要承认，这是上帝委任你的工作。这运动是命令，是主耶稣对伫每一个军队伊个人的命令。什么是命令？还怀疑啊？这边你就知影什么是命令。中官甲你讲啥，你爱讲啥？是。你敢会当讲，可是怎样？袂使，伊会马上甲你应一句讲怀疑啊。我们不要怀疑。因为这是命令，大使命就是命令，大使命就是你袂当去甲伊反驳，大使命就是你就是爱照你做，大使命就是你只能说是，不能说不是。所以承认这是上帝为你努力的工作。虽然有当时咱有用讲，
知影讲这是命令，佮毋知影要安怎去落手下手去做，佮会当开始求，求上帝帮助你开始，帮助你来达成你的任务。耶稣捌安尼讲过，耶稣讲：你来跟对我特别互你得着人，亲像得着鱼人。这是耶稣对伫遐讨海的学生对伊讲的。所以要得着人是耶稣对你讲的，耶稣敢会荒谬？耶稣敢会甲你讲的无准算？无可能。耶稣要互你得着人，亲像得着鱼共款，是耶稣要互你得的。所以就然互你有迄个能耐，就然互你有迄个材料，互你来得着人像得鱼共款。所以我感觉你有法度结出果子，我感觉迄毋是最重要的一个大问题。要结出果子之前，爱看出即个果子有新无新的问题。有时暂时我结果子无要紧，搁咱期待将来会结果子。这才是大问题。咱看卖比着即个讨海，即个职业的讨海的人啊，伊讲捌有时捌掠无着鱼，敢有？有啊！即个职业的呢，讨海伊对伊来讲，迄是职业的呢。不过到尾也是耶稣甲伊讲，你着爱往倒位，甲帮仔安怎下落去。佮到尾啊，哇！掠起来鱼仔正甲强要帮仔要吐，撑破了，帮仔安尼强要吐表示鱼仔足济。你看耶稣是啥物？耶稣的职业是啥？做目睭的，爱着互一个做目的来指导讨鱼的，掠鱼的来讲倒位掠较有鱼。所以有时啦，我感觉讲咱就是爱尊看主耶稣的话，主耶稣甲你讲，伊就是会安尼负责。今仔日教会普遍的问题，我要引用一个新加坡的牧师安尼讲。这新加坡的牧师有一届来到台湾，伊有组织足侪教会牧者，一个面谈一个面谈。伊其实这是一个自由参加的一个聚会，到尾伊牺牲伊的休困的时间，来针对有一心伫教会成长，有较无教会要成长的牧者，一个讲话，一个讲话。伊到尾伊讲即个教会，今仔台湾的教会普遍的问题是啥物问题？普遍的问题就是这，毋是有做无修成的问题啦，毋是有做无修成的问题啦，是啥问题？是无做期待白白修成的问题啦。敢有做无期待修成的问题啦？有。所以伊讲伊足想要甲因的教会来台湾设立分部。伊讲伊看到足侪台湾足侪教会拢伫遐传福音、也政治，毋过到尾办足侪足好的聚会、足好的布道会、足好的培育会。到尾聚会办了，头前咧筹备这活动，这聚会有够辛苦、有够忝的，不过办了通休困啊，其实迄是拄开始尔。咱要带人来人来到教会后壁，迄还是足辛苦回答的问题啦。这就是修行。也无一个上帝讲人，甲咱要验证尔，无开时间去甲伊灌压，佮无期待有一天伊会当甲伊修成。新加坡迄牧师讲，台湾今仔别名教会佮停留伫会晓验证、会晓修成的问题。就是即个问题吧，毋是有做无修成的问题啊，是无做，佮伫遐想讲上帝会白白带人入来，上帝会白白就带遐个毋知影路的人就入来问路，到尾伊就信耶稣。也是讲咱有去传，毋过到尾咱无期待，即个人伊会信主袂，是即种问题。你想看卖？若是一个做事的人，伊无期待会当结果子；一个讨海的人要掠鱼，佮伊无期待伊会当掠着鱼。
这个问题有严重无？敢有？有。搁真可惜，这就是目前台湾的教育界，真侪教育无成长所拄着。有一个真出名的报道官，伊安尼讲，这个两个施富珍应该捌听过。伊讲，当地毛讨海人无掠着鱼的时阵啊，当有当时啊嘛会网啊拍落揪起来，内面无物件，有时有物件，过内面是毛讨片，是本身。有时是安尼毛讨海人若说掠无鱼的毋过真正讨海人伊毋甘愿，伊毋甘愿，伊安怎？伊会调整伊家己的方法，是毋是我应该爱放较深的？是毋是我迄个浮动爱放较迄个重量爱搁调整一下？是毋是我下望的所在爱搁小可刷一下？是毋是我用的鱼会当用搁较无共款的？这就是爱调整方法。如果今日咱袂当掠着鱼，这是咱的责任，咱的吃亏。这施富珍伊讲，我食了一个牧师。如果我把家己的魂传到耶稣的面前，我会哭，我会哭。毋过我会不断一试看卖，改变我家己的做法。我对着即句话，我真感动，而且我嘛真会提醒我家己，伫我将来，我若无足好的成绩来面对我的上帝，我若无足好的、足漂亮的成绩单来面对我的上帝。我毋知我要安怎来交差。当我面对上帝时，我毋是要甲上帝讲，我教会无了偌好，我教会无了偌动听。我要是讲，要甲上帝讲，我有真心带出规个运动。我拄则讲，迄足济拢无准算，是真心的军队里的运动。这是我想要交代伫上帝面前。咱学习师傅真所讲的一句话。安尼，咱对咱将来，咱要有一天，你甲我拢会到伫上帝面前来交差，知咱要安怎来面对？你会当交出偌济你的灵魂来交上帝。甲第二项，咱要了解耶稣的做法，了解耶稣伊的做法。你安怎诚做一个带门徒了？耶稣安怎带？耶稣的做法就是啥？来，咱就读一解。以生命来影响生命。咱的主耶稣，无论伊是对遐个甲伊客咧要听伊讲道的人，也是遐个是要甲伊合派法利赛人，遐个文士辩论，也是伊面对遐个路边足可怜的遐乞食，也是遐个变衰的遐青梅，伊拢用伊家己的方法。伊是亲自落场来做，我相信伊死的时阵，伊的边仔有对文道的边仔。迄阵伊无甲伊的伊毋是甲伊的文道讲，来，彼得啊，钓一个青梅，来，你来甲伊互使。约翰，我甲你讲钓一个乞食，你着互伊有通食，你着摕物件互食，摕啥互穿？咱伫圣经内面，咱无看到安尼。所以有当时咱会感觉奇怪呢，耶稣边仔对12个人诶，较即件代志拢爱亲自咧做。这就是耶稣的什么方法？用生命来用生命。这就是带门徒的真实的意义。你若家己无想做，你的门徒会晓做吗？耶稣所做这个工作的时阵，伊的门徒伫边仔咧观察、咧听。通过耶稣安怎做，我相信耶稣做一摆示范互因看，因门徒就会晓我知影，安怎来做啊？我知影要安怎才会当做这一个门徒就是学耶稣就对啊。耶稣用伊的所作所为来影响着伊的门徒。根据统计，75%的门徒训练是无形式的。这样记75%的门徒训练是无形式的咱有时真期待
即个有一本温度训练的册，也是有一本温度训练的一个教材。真好的训练，拢袂赢过用生命来变做生命。更较好的教材，嘛无赢，我都赢过上帝真实的道理。所以是无教材，但是真正讲要有教材，嘛只有一本，是啥？圣经，你拢知影。但是真正讲要有教材，就是教会，就是教。这个真实，针对一个初代信徒爱了解的这个基要真理，改编做一本手册，改编做一本手册。咱这本手册，咱教会教育部今仔要开会讨论，而且嘛要伫8月份开始要来开班，要来训练咱会晓去背读的。若讲要真正有教材，嘛是一本手册，当互咱去运用。就安尼尔。而且要紧的是圣经，要紧的是。你有把圣经画出来无？你会晓用袂？所以这也是真实的。所以牧师有看到讲温度的训练，到尾咱就是爱倒来到伫圣经这本上帝宝贵的话中间。虽然其台每一个小组拢是当真做传福音的前线，也是第一线，你当带人来参加。小组长，你安怎带小组？将来要伫你的小组内面，就是有人。会当来管，会当来做小组长。你的小组员，即摆就是咧观察咱的小组长安怎咧带小组，将来伊也要成做小组长。咱的中级，你的温度就是训练，以后就是要亲像恁共款要成做中级的人。这就是温度训练，互生命来影响生命。咱看耶稣，伊就是用安尼来真实来带人。伫现代，咱有即种方法，通互咱做温度训练。有一个真好的方法，就是接待人。伫即个世界，咱若是互人得到真好的接待，会互人感动。有真侪教会因所用的笑容，就是去接待人客，对人客慷慨，对人客拍开伊的心，对人客敞开他自己。所以接待人是传福音一个足好的一个工具。会当互咱去入班教会以外啦，这人伫对，咱接待咱的朋友，接待咱的亲人，接待咱的厝边，这个接待就会当感动。所以耶稣接触人的方法，伊毋是讲作真深的道理，伊是甲人分享伊的生命。第三，咱来看准备周全的计划。咱教会以前，咱有推动3号的训练，过来有恩惠相遇，到即马咱要做双语，这个拢是照着圣经的真理的教导原则来进行。双语的福音的原则就是一个扁平化传福音的原则。咱刚才什么叫做扁平化？扁平化传福音的原则。而且，这个扁平化的原则嘛，普遍应用伫即马的社会中间。什么叫扁平化呢？扁平化就是3点。第一项简单，来咱做伙来讲简单。第2项叫做重复。第3持续。所以传福音，咱就爱甲这个功夫改变成做第1项是啥？简单。第2。重复，第3持续，咱就爱甲这传福音的功夫用得愈简单愈好。伫双语内面有一个足简单的传福音的系统，叫做白纸报道。你只要有一张白纸一支笔，你就晓报道啊。你画几个图，你袂晓画图无要紧，你至少会晓画2个圆箍啊。你会晓画一个中的一条线，迄个叫做桥啦。你晓画安尼就好啊，你就会晓讲道理啊。你就会当甲你所明白的道理改变成做一张道理，当解说你讲有听，非常的简单。我讲3分钟你就会晓。你后壁我会甲你讲，要安怎教一个白纸报道。过来，这最简单的物件，
传福音愈简单愈好。传福音毋是爱用每一样去达心来伊，传福音毋是每一样你拢要受足高深的一个神学博士听伊的课，你才传福音。传福音就是你每一礼拜来教会听的信息道理，你得要传福音。第一项是啥？简单。第二项爱去重复啦，既然是简单嘛，咱就晓今仔也用，明仔载嘛用，后日嘛甲用，若看到人就甲用，就是爱重复使用，重复使用，一直重复使用。啊，你敢知影？一个工具若重复使用，伊会愈用愈好用，愈用愈好用。你我细汉的时阵真爱看迄个马戏团表演我印象中有一届我迄阵我住伫高雄的庄脚，我对伫台南府城一个足深的记忆，就是我来，即摆伫中义国小对面较早有一个叫做体育馆你有印象我就是来遐看马戏团表演我细汉的时阵爸带阮来，包有轎车我印象有够深的马戏团，我感觉迄个人较厉害啊！迄空中飞人安尼飞过安尼个上个接的。所有的这动作，拢安尼完全拢无失误。你敢知因为虾米拢无失误？你敢知因下骹训练偌济摆啊？因所运用的遐工具，因训练偌济摆啊？这个是重复使用，你得晓愈来愈够用。今仔日咱传福音，你甲一个人团，你第一摆甲一个人团，甲你第100摆甲100个人，第100个人团有共款无？你若是为技术方法愈来愈用，你会愈来愈顺畅。再来第三爱持续，持续，就是你爱继续做，一直做，无断去的去做，持续去做，到尾你就会当来甲福音传出去。第四项。不断持续的邀请，这是我拄则讲的持续。咱邀请朋友来参加福音的聚会，无论是小组还是教会，你当甲伊做读圣经，还是各位讲信主的见证。咱目的只有要邀请对方来认识耶稣。我有一个牧师的朋友，伊是一个足够训练温度的一个歌手啦伊讲传福音的人，爱有2个。一个中心思想，传福音的意思讲，传福音的人爱相信2件代志。第一项，我再写，第一项爱相信啥？救恩是对上帝来，通道是对听道来。你会感觉什么叫通道？伊讲传福音的人爱知影，这救恩是上帝互你去传福音。搁来，你爱去拍开人的通道来，你用咱即摆做生意来讲叫通路啦。咱传福音哪有通路？即个通路有当时咱会讲福音派团，可能讲菜你方法用得去，伊讲搁较安怎搞传福音的人成功的机会嘛只有1/5，1/5。伊讲伊为着要期待迄个第5个愿意听伊报道的人，迄个成功的，伊就爱忍受头前4个人甲伊拒绝。即款你敢捌去互拒绝过？你敢捌去互拒绝过？捌有时是咱共告白去互拒绝啦，有时是可能咱摕物件，人歹甲你替互拒绝啦。我最近伫网络顶面我看到一个足好笑的一个影片伫一个国小迄个敢若是一个毕业演出啦。有一个小女生伫遐搭顶咧演出，咧演出，演出了伊要下台的时阵有一个小男生要提火伊，结果迄个小女生我无看到，怎啊行过？迄个小男生安怎？你怎啊讲伊我要提火，人无爱甲我收，结果你哪伊怎啊讲伊？我伫遐徛几个了后，怎啊崩溃咧？怎啊倒伫涂骹？对头。那个心碎的感觉，去互拒绝，去互拒绝，毋知你感觉共传福音，人无爱甲你收，安怎？即个机会常常有啦，你若查你传福音，即个机会常常有啦。叫你嘛是面带着笑容甲伊讲，耶稣听你，
我甲你讲，咱较搞报道的人，伊嘛甲咱讲只有1/5。毋过为着要互1/5会当第5会当成功，你别输爱你来头前4个人甲你拒绝，甚至甲你洗面，甚至甲你无爱对你的物件甲你当讨教，迄种尴尬，这你是爱忍耐。甲第2项，你要相信圣神的做工。来，咱做来讲，圣神的做工。毋是迄阵，毋是你讲话啊，你若求圣神做工哦。圣神咱耶稣咱讲，圣神来要教导咱明白真理，对不对？而且圣神会伴随你所做一切的工。咱的工作就是要将圣神的工显露出来。所以感谢主，我相信咱所做的每一项代志，拢有圣神的做工。只要你是为着主所做，毋是为着你家己的私心来做，圣神拢会做工。阿免。再来第5，上帝要用你，你要互用无？咱莫去找借口来提示。现在你已经知影，咱要安怎去做？扁平化的福音原则，简单、重复、持续，你应该知影。其实咱莫去找借口提示啊，咱就来做。我感觉讲福音哦，咱要去人讲的时阵，咱毋是讲你有偌好拄偌好，咱是爱讲亲像我即种人，耶稣嘛愿意为着我死。来救我，可能咱会感觉，传福音有当时也会歹势呢，人甲我拒绝，我会歹势呢。不过你想看觅，你也感觉福音是救恩，是对的。来，我讲福音是救恩，你也认为对，你讲阿免。你若感觉福音就是救恩。今仔日你敢会看到你的亲人朋友的灵魂还未得救，伊还未得到这个救恩，伊敢无达得你面皮较厚的迄个传福音，你总袂当见死不救啦。你总袂当看到你的亲人朋友有一天当伊过身的时阵，你家己去天堂，伊无法度去。因为伊毋知影即个救恩是啥，你嘛一世人拢无甲讲，你嘛无交面皮，你可能捌甲传，毋过你无足持续甲传，你无足交面皮，安尼死面落烂，安尼甲治，就是要甲福音来传落伊。我相信你袂安尼计算，更加何况这是咱基督徒的责任。亲像我会记得伫几当前。咱台湾咧流行 SARS 的时阵，咱台湾流行 SARS 的时阵，咱看到一寡病医，遐医生护士，我感觉真感动。迄时阵我亲手感受着，我一世人爱尊重遮个读医的人，无论是医生还是护士。特别我做护士了后，我看有即阵摆去到伊病，对伫每一个医生护士咧照顾咱的信徒，我一定会甲伊讲啥？多谢你照顾阮。你看到因伫面对 SARS， 因敢有拒绝，讲我即阵我要辞职，我歹做。有真侪嘛是迄阵，就是做。因为看到遮个刚好的人，或者遮个念着的人，因无见死，伊袂当见死不去。就刚好讲咱若是感觉福音对咱来讲是最重要的代志，是救恩的代志，有关永生的活命的代志，咱敢通见死不救？有当时可会讲我无时间咧传啦。无对，逐个拢做无用的，佮耶稣嘛做无用的。耶稣嘛拨出时间，无用伫人群的内面。耶稣嘛拨出时间去无用，伫伊的出面头尾社区伫边，伫遐还未认捌主的人，伊就想要甲福音传达出去。耶稣若无安尼做，现在敢有咱伫即个所在，咱通得到救。所以耶稣伊传到伊的关键。就是知影使命伫伊的身上，伊来到世间就是要完成上帝爱伊所完成的使命，到尾仔伊个帮温度爱来成就即个使命，而且即个使命爱要流传出去，就是爱去传出温度。耶稣讲，看，我要甲你同在，直到世界的落尾。
咱甲耶稣讲即句话，第一解来，请。看，我甲你同在，到世界的尾。即句甲咱讲，耶稣要甲咱同在到当时。世界落尾是啥？世界落尾就是久久长长，永远永远。世界落尾毋是即个任务结束就无啊。世界落尾毋是讲今年了，明年就无啊。世界落尾就是永远永远的意思。所以耶稣会永远甲你伫地，阿免。伊会永远带领你、陪伴你，而且圣经嘛甲咱讲，咱的内面有主，主的内面有我，这是主甲咱同在的确实，同在的确实。圣神的指引你、指示你，甲你讲，当你同到伊的时阵，你应该爱安怎做？你应该安怎做？有当时咱感觉咱同到伊，咱能力无够啊。我要甲咱讲，你能力无够有啥物关系？耶稣有能力啊，阿免。同到伊无够有什么关系？耶稣蛮有能力啊。你若相信咱的耶稣，相信这是圣神的做工，你就无搁挖开你家己，是搁挖开你家己啊。所以这是在地你买唔买的问题，毋是在地你有能力无能力的问题。因为在你若知你无能力，你有无能力，你会知影你安怎去提升你家己，通好做，搁较好做。最后一点，现在就要开始啊！现在就要开始啊！面对这个渐渐愈来愈侪人沉沦的世界，动荡不安的社会，咱搁较需要互人平安好运。咱就对咱拄则所学的，头前这5点，综合1点、2点，咱就爱即时开始。咱就对即摆开始，去邀请人来教会，还是小组做伙来读圣经，还是做伙来买。还是讲，伫即礼拜开始，你就开始学习安怎去接待人，安怎，比如讲安怎去请人食饭，安怎共接待，安怎共招呼，找时间共福音传落去。总讲一句，你若无去接触人，人袂主动来恁兜，互你甲传落去。最后结论，我想要讲，基督徒无结出果子是足矛盾的代志啊。因为这是甲大使命是无合。基督徒无结出果子是矛盾的代志。无结果子嘛有结出歹的果子的时阵啊。圣经甲咱讲，咱会对果子通看出即丛树仔什么树仔，对不对？咱会当看到葡萄，伊就是葡萄树生；咱看到杨桃，伊就是对杨桃树生。咱绝对无可能讲这是什么款，是即丛树仔什么回事？咱人看出讲即个是啥物款的果子，伊就有啥物款的树仔来栽培。这就是咱教会要努力的代志。每一个咱的即个大家庭的亲人，伊拢是代表民族的教会。当你出去外口的时阵，人要因为你是民族的教会，会甲你肯定，会甲你呵乐，因为这是教会的好名声。而且要紧的是，你家己就是即个感觉，你家己就是民族的教会所结出来的果子，阿免。你家己就是忠心伫主的面前，传达你教士的真实的道理，做主的民族的教会所训练出来的门徒，所结出来的果子，阿免。你有这种确信，你就爱好好拍拼，来努力结出你的果子。咱就是爱结出咱的好的果子出来。最后我用一个故事来做咩什么？有一间足出名的教士的学校，就是咱所谓的驾训班咱台湾叫做驾训班。内面有一个金牌教官，这个教官足厉害哦。伊迄个世界台的车，足大台的车，逐台车伊拢会晓开，伊拢有牌，全部的牌拢有，全部牌拢有。若是要考会过的人来找伊，无迄种考袂过。要考牌，若是伊带过学生，无迄种考袂过。而且又拍出一个保证，绝对考调，
无调安怎？无调，搁再继续考。即个呢，我较早我教训班是安尼呢，哦，啊，毋过伊后一届后一期就无去甲伊收钱啊，哦，无可能退钱互你啦，上等袂，哦，伊会互你搁继续去考啦，考到调为止啦，哦，迄阵我迄个教官是安尼甲我讲，好，金牌教官伊是保证班，保证一定过关，哦，保证。不过最可惜的一件代志是啥？这个教官啊，安怎？伊毋敢伫正常的路开车，伊敢若敢伫驾训班内面开尔，伊敢若会晓伫驾训班内面教伊著训练伊的学生讲，啊，这阵吼要行倒路爱芳哦45度，哦，啊，即摆你的边仔目睭啊吼爱对准边仔的迄丛树啊，哦，迄条线爱对好桥，哦，啊，甲芳90度，啊，你著通倒车入库，完美。在我是安尼甲我教的，哦，甚至教讲哦，遐有一个粪扫桶，你有看到无？哦，你的后壁吼，你的后壁吼，迄个角度哦，切掉迄个粪扫桶迄个角度切去，安尼就袂去搞面。就是安尼教的嘛。我相信足侪人去学，较早去学驶车是安尼教的。啊，到时我想讲啊，嗨啊，若是拄着无迄丛树啊，若是无粪扫桶，看了啦，哦，车就开袂去。不过这要甲咱讲的是。真正老的教师，伊毋但会晓伫驾训班开，阁会晓伫外口的路开，无论啥物款的路况，伊需要用啥物款的车来驶，伊就拢会晓开车车。所以这就是咱的教会要训练的运动，毋是敢若伫教会哦做老功德，伫教会内面正到啊，正分享啊，正到啊，迄个其他圣经，我毋是讲安尼毋好。而是讲，咱实际上，咱肯毋肯，咱敢毋敢去到伫咱的朋友的中间去甲因讲这个道理，讲这个福音。咱要训练运动，希望就是安尼。我一开始讲的迄个将军，伊啥物拢搞，啥物拢会晓，就是袂晓相信。甲即个教师班，即个教官共款，啥物车拢有，啥物牌拢会晓开，不过就是甲开上咯。我相信咱的生命绝对无希望是安尼。最后一句话送吧，咱做来读下来。有生命的一定会成长，有能力的绝对会生活。搁读一届，有生命的绝对会成长，有能力的绝对会生活。愿咱每一个人当真做咱即间会生活的教会，有生产力的教会。会当带出运动的教会，有生命力的教会，其中的一份子，也希望咱会当将来训练更较侪的运动出来，到时做来祈祷。主，我的上帝，阮诚心伫你面前祈祷，求你使用我的心，你个正兄弟姊妹的心，互阮用心伫传福音的代志，互阮愿意知影，阮家己无够遐，阮家己袂晓，互阮虚怀若谷。我谦卑，搁再谦卑，来装备这传福音的道理，传福音的真理，搁传福音彼此相听的心，最后，互阮会当结出果子。求你帮助阮，阮做运动，互阮学牧师，学教会这个领袖，互阮学忠心同工，亲像因学你共款。我所带出的运动，最后就是爱学你。主上帝，我愿意根据你的号条，你的脚步，坚固阮，请你坚固阮。安尼祈祷，靠主耶稣的名。阿门。